2021年年初，就在布莱恩的面包学出版之后，当时对面包的摸索似乎也随之告一段落。当然生活里始终没有改变的，依旧是习惯在厨房里烘烤着面包学书中几道自己比较偏爱的家常面包食谱。不过也因为这样的生活日常，而明显的感觉到自己似乎也陷入了太过手续的循环之中。当时心中出现了一个新的声音，何不尝试对于食物风味的探索呢？做面包是自己对于食物风味最为强烈的连结，同时也是我所熟悉的一种方式。因此这一次我把对于食物风味的想法以及组合放进了布莱恩的吐司学之中。在整个创作与尝试的过程里，也让原本疫情底下山居生活顿时间亮了起来，让自己每天走进厨房都有不同的惊喜以及期待。我开始问着自己，究竟是什么时候开始爱上吃面包的？又是什么样的面包给了我对于食物的满足感、幸福感？这段对于过去食物的探索，掀开了尘封40多年自己对于板桥老家的儿时记忆。无论是上学前吃的炒米粉，或是老板掀开木桶时飘出的糯米香包出的饭团，放学时围墙外烤甜包阿伯的手推车小摊，特别是老家公寓前巷口那家没有招牌的家庭面包店，每日下午准时出炉的面包香气，或许就是填满孩童时期对于食物满足与熟悉，也算是一种定时的依赖与陪伴吧。布莱恩的吐司学以零基础的角度作为出发，一路带领你走进专业的职人领域，以不同的风味以及造型带你认识吐司制作的各种可能性。全书一共分为三大单元，从起始摸索到专业吐司必修之路，运用了23个章节，超过6万个文字，搭配精彩的图片说明，你将学会在吐司制作过程当中必备的4款基础整形技巧，以及超过6款花样编织手法。所有吐司制作过程当中会遇到的障碍，你都可以在这个单元里找到最佳的科学解答。34款布莱恩的独家吐司，在这个章节当中，我们将食谱分了3大单元。在三型吐司篇，收录了例如花生鲜奶吐司，或是像中种法所完成的英式吐司、鹈鹕慢熟吐司、红酒葡萄干肉桂吐司、软绵的百香果吐司，或者是蓝莓奶油乳酪杏桃吐司、哈马森咸味云朵吐司等等，一共有13道，让你用最基本的擀卷手法就能够完成相当美味的吐司作品。在经典普尔曼带盖吐司篇当中，收录了有黑芝麻鲜奶吐司、咖啡欧蕾立方吐司、经典鲜奶吐司、云朵生吐司 2.0 或是以鲁邦酸种所完成的带盖派吐司，以及不含咖啡因的咖啡鲜奶吐司，或者日式抹茶蜂蜜拿铁吐司等等，一共收录了有7道作品。在花样造型编织变化篇当中，收录了有例如枫糖燕麦奶吐司、香蕉可可核桃吐司、枫糖黑芝麻抹茶巴布卡、黑糖奶油顶级吐司，或者是以墨鱼以及甜椒完成的吐司作品，一共收录有14道。在书中的最后一个单元私厨风味精选当中，收录有5道非常实用的餐食搭配食谱，例如芝芝燕麦奶、法式蜂蜜红酒手撕猪肉、夏季法式吐司，或者是像枫糖黑芝麻抹酱等等这些在吐司应用上的变化。这是一本内容不仅涵括了吐司食谱，更是面团发酵或是烘焙科学最佳解答书籍。它能帮助你把每一道或许已经熟悉的经典吐司作品再升级，同时掌握食材融合与风味创新的精髓。相信你在拥有并学习了布莱恩的吐司学之后，你将具备自己设计食谱的能力，同时所有在制作吐司过程当中所会遇到的问题也将在这本书中获得完全的解答。在此我将这本书献给每一位喜欢烘焙的朋友，也很期待在阔别的台湾3年之后与大家见面。
希望你会喜欢我的第三本作品《布莱恩的吐司学》。Enjoy.